据外媒报道，近日在意大利度假的贾斯汀·比伯与其女友海莉·鲍德温被拍到在船上游玩，两人身穿泳装搂在一起甜蜜亲吻，粉丝们纷纷表示被塞了一嘴狗粮。今年夏天最幸福的人就是海莉了，贾斯汀·比伯下足了心思在她身上，一开始的订婚到领证可谓是超级男友，太暖了，到哪儿都陪着海莉，专职就是陪未婚妻，简直是甜蜜暴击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